今年1月，一条爆炸性新闻震撼了台湾社会。知名网红馆长陈之汉因为在直播中公然喊出斩首总统等惊人言论，被检方起诉了。事情一出，舆论哗然，各界议论纷纷。这位以大炮言论闻名的馆长，终于因为失控发言迎来了法律的严厉警告。一直以来，他口无遮拦、狂妄呛声的风格虽吸引大批粉丝，但同时也累积了许多争议与敌人。如今，当他在镜头前大放厥词，喊出要把总统的头给砍下来时，法律终于对他这张臭嘴出了手。我们不禁要问，一个坐拥数百万粉丝的网络红人，真的以为自己可以口出狂言而不受惩罚吗？在民主社会中，言论自由固然受到保障，但难道可以无限上纲到公开威胁他人生命安全吗？馆长陈之汉的这场风波正好为我们上了一堂课，网红再大依然得守法，法律红线不容逾越。接下来就让我们深入了解这件事的来龙去脉，以及馆长陈之汉这个人从崛起到惹上官非的完整故事。在讨论事件之前，我们有必要认识一下馆长陈之汉是何许人也。陈之汉绰号彪悍馆长，或直接称馆长，是一位极具传奇色彩的台湾网络名人。他出生于普通家庭，年轻时曾服役于海军陆战队，是个体格强壮的退伍中士。军旅生涯的磨练让他养成了不服输、呛辣敢言的性格。退伍后，他一度误入歧途，涉足地下赌博等灰色地带，但很快悬崖勒马，决定另起炉灶走正道。大约2010年前后，陈之汉投入健身产业，与人合资创办了成吉思汗健身俱乐部。因为他是健身房馆长出身，粉丝们便以馆长称呼他。一边经营健身事业，他一边在网络上分享健身知识和生活点滴，逐渐累积人气。陈之汉粗犷的外表、豪迈直率的谈吐，让他在社群上迅速走红。脸书直播、YouTube 影片成为他的舞台，他时常对着镜头侃侃而谈，主题从重训技巧到时事评论无所不包。最让馆长吸粉无数的，正是他敢说敢言的风格。他满身刺青，肌肉发达，说起话来飙粗话，毫不避讳，痛骂他看不惯的人和事。有人喜欢他的真性情，觉得他讲出了心声，也有人批评他粗俗极端。然而不管喜不喜欢，不能否认的是，在那几年间，馆长陈之汉确实成为台湾网络圈现象级的人物，几百万粉丝追随他的频道。每当他直播开讲，总有大量观众涌入，他的一举一动都能带起话题。人气高涨的同时，馆长的臭嘴也带来了不少麻烦。过去几年里，他累积的争议事件可谓3天3夜都说不完。最早引起社会关注的是他频繁在直播中爆粗口，呛声各路人士、政治人物、演艺明星、网络酸民都可能成为他开火的对象。他曾公开辱骂某些他不屑的公众人物，垃圾、废物，语不惊人死不休。这种炮火全开的作风虽赢得部分年轻网友叫好，但也树敌无数。法律纠纷更是接踵而至，有人看不下去他的谩骂，愤而提告他的言论涉及诽谤，也有人在网络上出言批评馆长，结果被他反过来提告。陈之汉深知运用法律武器维护自己声誉的重要性，曾不止一次打官司讨公道。例如，过去有退役军官在脸书发文影射馆长有7项前科，包括毒品、暴力等，这让陈之汉大怒不已，直接告上法院，最终对方被判赔礼道歉，等于证明那些指控不实。在那时，馆长展现出他懂得用法律反击、抹黑、捍卫自身清白的一面。然而讽刺的是，馆长自己在直播中的许多发言，有时也游走在法律边缘。例如，他常在镜头前扬言要和网络酸民单挑对打，公开说出对方姓名或 ID 进行辱骂，有时甚至脱口而出带有人身威胁意味的字眼。支持者为他的直爽鼓掌，反对者则批评他霸道好斗、煽动对立。尽管频争议不断，但每一次风波看似都没有真正伤到馆长的筋骨，他的粉丝依旧死忠，他的健身事业依然红火，他本人更是乐在其中，仿佛享受当一个麻烦制造者的感觉。2019年前后，陈之汉还将触角伸向政治与两岸议题。
让自己陷入更大的漩涡。当年香港反送中运动如火如荼，馆长在直播中力挺香港示威者，痛斥中共政权打压自由。他口不择言地骂道：共产党去死吧，把中国的爱国网民骂得狗血淋头。对岸的小粉红们听闻此言，群起攻击，在网上出征馆长，甚至扬言抵制他的产品。馆长呢，他不但不退缩，还在直播中高喊：我就是看不惯你们这些小粉红，毫不畏惧对呛。这场跨海网战闹得沸沸扬扬，一时间馆长成了反共挺民主的网红代表人物，被不少台湾年轻人奉为言论英雄。馆长的争议人生在2020年到达高潮，同年8月，他竟然遭遇了一场骇人听闻的枪击事件。那是深夜时分，陈之汉在自己新北林口的健身馆门口准备上车，冷不防窜出一名黑衣男子，朝他连开3枪，枪声响彻夜空，馆长身中数弹倒地，鲜血直流。所幸子弹没有击中要害，经紧急送医他捡回一命。但这起行凶事件震惊全台，警方全力缉凶，最终在数日后逮捕了嫌犯。嫌犯来头不小，是竹联帮分子，背后似乎另有指使者。究竟谁要对馆长下死毒手？动机众说纷纭。一种传言认为，馆长树敌太多，黑白两道早有人看他不顺眼，要给他个教训。另一种猜测指向政治因素，怀疑是他强烈的反中言论触怒了某些亲共势力。馆长本人在伤愈后的记者会上也提到，不排除有人因他的言论立场而痛恨他。然而警方侦办至今，并未公开明确动机。但无论如何，这场枪击让馆长的传奇色彩更浓了。一个网红因言惹祸，竟遭黑枪袭击，听起来颇有电影情节的味道。经历鬼门关走一遭，陈之汉并没有被吓倒。休养一阵后，他重新出现在镜头前，伤口尚未愈合就重返直播，声称打不死我的，只会让我更强大。他愤怒谴责暴力行为，感谢粉丝关心，并强调自己不会晋升退缩。这次事件反而为他赢得更多同情和支持，粉丝们认为馆长是真男人，硬汉子，连子弹都无法让他闭嘴。一时之间，馆长不倒，陪你到老的声援声四起，他的声势达到巅峰。不过风云变幻，馆长陈之汉在随后几年里的政治立场出现了戏剧性的转折。曾几何时怒骂中共小粉红的他，到了2023年以后，言论风向逐渐转变，令不少观察人士跌破眼镜。首先，他对执政的民进党政府开始越来越不满，直播中常常开炮批评，从防疫政策到军事预算，他样样有话说，而且语气越发尖刻。他骂执政者无能，痛批台湾内政外交的种种问题，有时他甚至与过去理念相近的泛绿人士产生分歧。比如他昔日的好友前立委黄国昌，原本与馆长一向交好，两人同台直播对谈过多次，都是对时政感言的代表。然而黄国昌在2024年前后靠拢了第三势力民众党，而馆长陈之汉则对民进党渐行渐远。随着2024年总统大选的临近，馆长在网上对民进党候选人冷嘲热讽，反而对在野阵营释出善意。他开始称赞某些反对派人士有担当，甚至暗示希望政党轮替。种种迹象显示，他的政治倾向正从深绿转向浅蓝，甚至统派。更令人惊讶的是，到了2025年，馆长干脆直接在直播里表态亲中。一开始他还是拐弯抹角地说希望两岸和平，后来干脆撂下我支持两岸和平交流，我支持最终和平统一。这句话一出，许多观众几乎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这还是当年那个痛骂共产党的馆长吗？怎么如今口口声声谈起和平统一了？馆长似乎察觉外界震惊，进一步解释说，他认为打打杀杀对两岸都没好处，如果最终能和平统一，也是民族之福。他强调自己没有政党包袱，不必像政客那样瞻前顾后，我不选举，我讲真话。在他眼中，台湾朝野政客碍于选票不敢公开统一立场，而他作为平民网红，反而可以直言不讳。这番突如其来的统一言论立刻在台湾社会引起巨大回响，许多过去支持馆长的粉丝大感失望，直呼馆长竟然舔共。有人怀疑他是否收了红包，暗指接受中共方面的金钱好处才改口如此。
事实上，就在此同时，馆长卷入财务丑闻，他的健身房元老级员工突然跳出来爆料，指控馆长经营不善、财务纠纷，甚至弃养宠物犬、职场性骚扰等一连串丑闻，还影射他拿了红色资金。一时间馆长形象大伤，丑闻缠身。然而尽管如此，他在镜头前仍是毫不在乎的样子，该直播卖货还是直播卖货，该骂人还是骂人。陈之汉立场转向的同时，也伴随着一个重要背景，他积极开拓中国大陆市场。2025年下半年，馆长多次飞往澳门、厦门等地，引发外界关注。随后他大方公开自己正计划在对岸发展事业，包括直播带货、直播销售商品和健身房拓点等。馆长骄傲地宣称，这次去澳门收获良多，他拿到了在中国开设直播频道的账号，未来将定期在中国平台开播。他甚至透露，大陆方面有重量级投资人对他青睐有加，不仅协助他开通抖音账号，还准备砸下重金与他合作。馆长言语中对中国商机充满憧憬，他在直播里兴奋地表示，中国大陆真是一个很神奇的地方，很多大老板一听到我的名字都力挺，我真的受宠若惊。他提到，有大老板愿意全额出资在中国帮他开设成吉思汗健身房，第一家预计选在福建厦门，后续还要拓展到整个福建地区。钱的部分我完全不用烦恼，他们全额出。陈之汉难掩得意，直说自己运气太好，遇到了人生一大贵人。更有戏剧性的是，当有人问到馆长要去舔共这件事，他非但不避讳，还语出惊人的回应，我爱中国啊，我支持和平统一啊，仿佛急着向北京方面表忠心。他甚至以非常露骨的话语说，你们问黄国昌干嘛？我爱中国又不是他爱中国，把昔日战友黄国昌撇得一干二净。在另一场直播中，有网友问起民众党访日惹怒对岸的新闻，馆长更是急忙切割，那是他们民众党的事，我只管我自己的，我就是要去中国大陆发展，我也会继续在台湾制造影响力。接着他一口气表态，我支持中国，我支持两岸和平交流，我支持回归，甚至最终和平统一。语气之坚决，仿佛唯恐北京听不见他的宣言。馆长的这番操作，看在许多人眼里颇为讽刺。1年前骂共产党的人，如今高喊支持统一；曾经痛批对岸网军的小粉红，如今对着中国观众卑躬屈膝地说两岸一家亲。不少网友留言调侃，馆长这是360度大转变，原地转圈啊。更有人直指，还不是为了钱。其实馆长自己也坦诚，去中国发展就是为了赚钱。他不讳言说，我要赚大陆同胞的钱，赚了钱也会回馈台湾。但这番话不但没能平息批评，反而让两岸都有人看不惯。在台湾，他被贴上舔共标签，失去许多粉丝信任。在中国，一些网民则翻出他过去骂共产党的影片，质疑他是两面人。甚至有台湾的政治人物还出奇招，利用精准投放广告，将馆长早年辱骂中国的片段推送给大陆网友观看，激起小粉红们的愤怒。顿时，中国舆论场上对馆长也是骂声一片，称他为了捞钱变脸。可以说，陈之汉企图脚踏两岸市场的同时，也承受着从两边夹击的压力。在上述这些背景下，事情逐渐走向临界点。风暴爆发于2025年10月初，当时台海局势依然紧绷，中共军方时不时放话所谓斩首行动，意指对台湾领导人进行外科手术式斩首打击。国内媒体也有相关报道，引发民众不安。就在这样的时事氛围下，陈之汉开了一场政治时事主题的直播。他坐在自家录影空间，面对镜头侃侃而谈。然而这一晚，他的情绪格外激动，言辞愈发偏激。据之后检方调查，出事的直播发生在2025年10月5日夜里。馆长透过他的 YouTube 频道，馆长恶名昭彰，进行实况讨论当时热议的两岸议题。起初他提到有人主张武统、武力统一，也谈及解放军对台、精准打击等军事术语，这些词在媒体并不罕见。但接下来馆长的发言开始越线，他忽然提高音量，情绪激昂地喊道，要我说啊，就把赖清德的狗头斩下来。此言一出，直播线上观众无不倒抽一口冷气。
要知道，赖清德当时正是中华民国的副总统，不久后即将接任总统职务。馆长这番话等于是公开叫嚣斩首国家元首级的人物，他甚至用上极为侮辱性的词汇“狗头”，令听者震惊。有些观众以为自己听错了，留言刷过一片惊叹号。然而馆长丝毫没有收敛，反而继续嚣张地补充道：“我日也思，夜也思。”意思是我白天晚上都在想这件事。更夸张的是，他还对着镜头呼喊：“兄弟 ，I 等 you 啊！”夹杂中英文的这句话让人摸不着头绪，但很多人解读为馆长在呼唤某些兄弟一起行动。联想他的统一言论，不禁让人猜测他是不是在呼应对岸某些势力，要他们有所行动似的。整段直播充斥着极端暴力暗示，超越了一般政治评论的范畴。一个平时谈笑风生的健身网红，此刻仿佛化身为煽动暴力的狂热分子，在公开平台扬言砍下总统的头。这不仅仅是失格，更可能已经触法。当馆长的这段直播结束后，其片段很快被人剪辑传播，各大社群论坛炸开了锅。有人愤怒痛斥，这已经不是言论自由，这是恐怖威胁。也有人表示害怕，连总统都有人公开喊杀，社会还有安全感吗？馆长的言论引发强烈民间反弹，短短几天内就有多位民众向警方举报此事，正式提出告发。据事后统计，检调单位收到的检举状多达10多件之多，可见这起事件在社会上造成多大的震动。面对网红馆长如此公然的恐吓性言论，法律机关迅速采取了行动。10月初事件曝光后，新北市警方立即着手搜证，将相关直播影片、发言记录保存下来，并上报检察官。新北地方检察署随即立案调查，火速传唤陈之汉到案说明。就在10月中旬，案发约10天后，馆长亲自赴刑事局制作笔录，随后被带至地检署复讯。据媒体拍摄照片，陈之汉那天身穿黑衣现身，表情略显凝重。面对记者提问，仅简单说几句便快步进入侦查庭。经过侦讯，检察官认为馆长的发言已有构成犯罪嫌疑，但考量他有固定住所且配合调查，没有立即羁押，而是预令15万元新台币交保。陈之汉缴纳保金后暂时获得自由，但案件并未就此结束。接下来几个月，检方调阅了馆长当晚直播的完整影片，逐字逐句研究他的言论内容，并传唤相关证人、专家进行讨论，评估是否涉及刑法。可以想见，整个调查过程中，法律单位慎之又慎，毕竟此案牵涉国家元首安危与言论自由界限，在社会上高度敏感。终于，2026年1月9日，新北地检署侦查终结，正式对陈之汉提起公诉。起诉书的内容随后公诸于众，明确指出了馆长的涉罪事由。依据中华民国刑法，他的行为涉及恐吓公众罪第151条以及恐吓危害安全罪第305条等2项罪名。这里稍作解释，所谓恐吓公众罪，是指以加害他人生命、身体、财产之事，恐吓不特定多数人，足以危害公共安全者，可处2年以下有期徒刑。换言之，如果有人放话，我要炸掉某车站，或我要对社会大众怎样，导致公众陷入恐惧，就是犯了此罪。而恐吓危害安全罪，则是针对特定对象，例如以杀害、伤害相威胁，使特定人陷于恐惧不安，也可处2年以下徒刑。馆长当晚的言论既是针对总统个人的威胁，也是可能引发社会大众恐慌的不当煽动，因此检方认定2条罪名都适用。起诉书用了相当严厉的字眼，谴责陈之汉的行为。检方痛批馆长明知自己拥有庞大影响力，言论会迅速传播，却仍在直播中恶意将军事术语斩首行动转化为具体砍杀国家元首的威胁。这种仇恨暴力言辞已经明显依托一般社会对政治评论的理解范围，绝非正常言论自由所能保障。检察官强调，民主社会人人享有免于恐惧的自由，即便国家元首有严密维安，但有人公开扬言斩首，足以使一般民众对整体安全产生极大不安。因此，陈之汉的直播发言已经严重危害公共安全。
值得注意的是，起诉书中还援引了本案引发的实际社会反应来佐证。事发后短时间内，就有多名民众主动检举，递交的检举书堆了10几份，这说明他的言论确实造成了社会恐慌与不安，而非无足轻重的网络牢骚。而总统身为国家象征，平日行程都有许多民众参与，一旦有人受馆长言论煽动在公开场合行刺元首，后果将不堪设想。因此，检方断言，陈之汉直播中传递的暴力威胁信息构成对公共安全的恐吓，绝非宪法保障之言论自由，而是触犯刑法的不法行为。馆长遭起诉的消息一出，社会各界一片哗然，支持法律严办的人拍手称快，认为法律终于收拾这张臭嘴，再大牌的网红也不能为所欲为。而也有少数人提出言论自由的疑问，讨论此案的界限所在。总体而言，多数舆论倾向赞成检方的处理，毕竟威胁杀害国家元首这种事太过火，不应等闲视之。政府高层也做出了回应，时任总统赖清德被卷入此事件，外界好奇他的态度。事实上，早在馆长狂言发出时，总统府方面就低调强调会交由司法处理，执政党的要员们则陆续表态支持依法办理。民进党前主席卓荣泰就公开表示，法律应该制裁这类妄为言行，强调民主政治下再怎么不同立场，都不能用暴力威胁的语言。反对阵营方面，虽有些人政见上同情馆长批评执政党的部分，但对他喊斩首总统也不敢苟同。许多蓝营人士保持距离，生怕被贴上极端标签。知名政治评论员郭正亮更是提醒国民党要稍微注意和切割，免得被外界误会在纵容这种激进言论。可以说，馆长这番出格发言几乎找不到任何主流政治人物替他辩护。相对的，也有人从言论自由角度讨论此案。有法律学者指出，台湾保障人民批评公众人物的自由，但煽动他人对特定对象施加暴力明显超过合理范围。虽然在法律上意图实现与否是判断恐吓罪的重要因素，但馆长身为有影响力的公众人物，他的粉丝遍布全台，他的一句斩首如果被激进人士当真，的确有潜在危险，因此检方起诉并无不当。这些观点也得到许多民众支持。大家普遍觉得社群名人应为自己的言论负责，不是嘴巴爽就好了事。面对检察官的正式起诉，陈之汉并没有认错服软，反而采取了强硬反击的姿态。就在起诉消息公布的当天深夜，馆长立即重开直播进行回应。他看上去情绪激动且不服气，对着镜头大声为自己辩护。首先，他声称自己并无犯罪意图，只是在直播中把新闻贴出来照念，顺便回应聊天室。他的意思仿佛是说，那些斩首、武统的字眼本来就见诸媒体，他只是转述评论，怎么就犯罪了呢？馆长特别强调，赖清德本人也没说因为他的言论而心生畏惧，居然检察官就起诉他，让他感到不可思议。他在直播中质疑道，我有恐吓所有的人吗？我实在不懂法律可以随便写吗？言下之意，他觉得自己遭到了上纲下线的待遇。在镜头前，陈之汉一贯的霸气丝毫不减，他表现出一副受委屈且愤慨难平的模样，力图说服观众相信他是被冤枉的。不仅如此，馆长更在直播中提出了2项惊人的要求。其一，他表示会申请法庭公开直播审理过程，换句话说，他希望审判时法庭允许摄影机进入，把所有过程直播给全民看。这番要求虽然罕见，但倒还在情理之中，毕竟案件受瞩目，公开审理也能彰显透明。然而馆长的第2个要求就让人瞠目结舌了。他说他将申请总统赖清德亲自出庭作证。他的理据是，如果赖清德不敢出庭，却判我有罪，这不是滑天下之大稽吗？这不是司法迫害吗？只要赖清德不出庭，我就一定是无罪，就是冤案。这番话让法律专家直摇头，因为在刑事案件中，被害人并非一定需要出庭作证，尤其本案证据主要是影片记录，事实清楚明白，赖清德有无心生畏惧，并不是定罪的必要条件。馆长要求总统到庭，乍听好像很讲道理，你不是说我让人害怕吗？那被我威胁的对象应该来法院说他很害怕。但实际上，
恐吓公众罪要件是客观上使一般人恐惧，并不需要被害者亲自出庭喊怕。更何况，总统基于维安和职务考量，不可能随意出庭为这种案子作证。馆长提出这要求，被不少人解读为博眼球的操作。他可能深知赖清德绝不会赴约，日后正好可以此大做文章，继续声称自己被政治迫害。果不其然，对于馆长的呛声，赖清德总统隔天只轻描淡写地回了一句：被告才需要出席，谢谢。短短一句话，既是幽默的回应，也是对馆长总统出庭论的不屑与打脸。赖清德的冷静态度获得不少掌声，网友们称赞他的回复不卑不亢，又充满智慧。一句被告才需要出席，轻松将馆长的要求化为笑柄。是啊，你陈之汉现在可是被告，该上法院的人是你，不是总统呀。馆长在直播中听到赖清德的回应，当然更是气愤不平。他反复强调自己问心无愧，说只是在探讨新闻，没有煽动任何人。他将起诉形容为莫须有，坚称自己一定会在法庭上打赢官司。然而法律界普遍看衰他的乐观，毕竟白纸黑字的视频证据摆在那，无论他如何狡辩照念新闻，他加油添醋喊出的那些狠话都跑不掉。更有网友讽刺，馆长平常嘴巴那么臭，这次终于惹到不该惹的人，还想全身而退吗？许多人认为，馆长若不诚心认错，恐怕法院最终不会轻饶他。陈之汉事件发展至此，其实已经为所有自媒体人和网红们上了深刻一课。在一个法治社会中，言论自由绝不等于可以口无遮拦、肆无忌惮地煽动暴力。网红拥有庞大影响力，更应该谨言慎行。有人或许认为网络空间虚拟隐晦，可以当作发泄不满的角落，但馆长事件告诉我们，网络发言并非法外之地。尤其当你的影响范围大到足以左右许多人的想法时，一句过激言论可能引发的后果比你想象的严重得多。想一想，馆长为什么会走到这步田地？是他一时意气用事，口不择言吗？还是背后有意识地迎合某些势力？无论动机如何，他都逾越了法律和道德的红线。在民主社会，批评领袖、抨击政府固然被允许，甚至是珍贵的权利，但若言论中带上明确的暴力威胁，那么自由的天秤就会倾斜，法律必须介入以维护更大的公共利益。许多人将此案与美国等国的经验相比照，在美国，公开威胁总统是联邦重罪，几乎没有讨价还价余地，执法人员会立即上门约谈拘捕。美国特勤局对这类威胁零容忍。同样的，在台湾，法律也明文禁止煽惑他人犯罪及恐吓他人人身安全。馆长或许以为自己只是在说说干话，但他的身份早已不同于一般路人。身为一个网红领袖，他的干话很可能被极端分子当成指令或支持，进而造成现实危害。陈之汉过去塑造出的形象是一个有话直说、主持公道的民间英雄，但如今他的所作所为却像极了他曾经痛斥的那种仗势欺人的恶人。他过去常批评某些名流政客目中无法，为所欲为，没想到到头来自己竟成了那样的角色，仗着自己网络声量大，就以为法律奈何不得。所幸司法单位用实际行动告诉他，没有人能够凌驾法律，即便你有千千万万粉丝，犯法了一样将被绳之以法。这场馆长喊斩首总统遭起诉风波，从头到尾充满了戏剧性，也带给社会各界许多省思。一方面，他警示着所有喜爱在网络发表意见的人，言论自由有边界，千万别以身试法。特别是网红 KOL 们，更要明白能力越大，责任越大的道理。你拥有的听众越多，言语上就越要慎重，因为一句话可能激起的涟漪远超预期。另一方面，这件事也让大家看清馆长陈之汉这号人物的真面目和转变轨迹。从铁血爱国军人到健身狂人网红，再到如今为商业利益高呼统一，甚至口出狂言违法的被告，他的人生仿佛坐了一趟过山车。我们或许可以用同情的角度看待他的转变。名利的诱惑，现实的压力，让他迷失了方向，把持不住自己的言行。然而同情归同情，
错就是错。当红网红也好，商界大咖也罢，只要触犯了法律，都应该接受制裁，否则法治的尊严将无从彰显，社会的安全也无从保障。有人说，馆长以前常挂在嘴边的一句口头禅是公道自在人心，那么现在公道也许已经给出了答案，他这回确实说错话，错过火了。等待他的可能是一场漫长的法律诉讼，以及因此付出的自由或名誉代价。我们将持续关注法院的审理结果，如果最终他被判有罪，无论刑期长短，都将是对所有大嘴网红的一次当头棒喝。再大牌再猖狂的人，在法律面前也得低头。总而言之，馆长陈之汉这桩事件告诉我们，网红不是法外之王，法律终于收拾这张臭嘴，这话一点也不为过。或许未来某天，当馆长回顾此刻，他会明白自己错得多离谱，也或许他依然嘴硬，不肯认错。但是社会自有公平，法律自有公断，我们期待司法能给出一个公平的结果，同时也希望所有人引以为戒，在网络世界畅所欲言的同时，永远记得那条不可逾越的底线，不鼓吹暴力，不挑战法律，因为再红的网红也大不过法律。法律红线之前，人人平等，没有例外。